又有奶粉要涨价了，国外进口配方奶粉美强生从下个月1号开始，旗下八支奶粉涨价6%，单罐奶粉最高涨价124元。另外，受到进口奶粉涨价的影响，国内老字号食品公司益美旗下饼干也要涨价，每款饼干平均是贵4到7元。有家长无奈地说，物价一直涨，只能努力赚钱。走一趟药妆店，加上婴幼儿奶粉各种品牌应有尽有，但仔细看看，部分厂牌已悄悄涨价。其中这款进口婴幼儿奶粉美强生，从5月1号开始，旗下八支奶粉涨价6%，单罐奶粉最高涨124元。我想还是要给小孩吃的，但是爸爸妈妈要努力啊。药妆店表示，其实从去年底开始，奶粉业者纷纷以反映成本为由陆续调整价格。去年12月开始涨了一波，接着今年3月、4月、5月也都陆续调涨。其中一罐1700公克的婴儿奶粉调涨后，售价破千，来到1029元。目前为止，一些大厂牌几乎都涨了，然后涨幅4到5%左右了，所以不算少。同样受到进口奶粉涨价的影响，国内老字号的食品公司益美旗下饼干也跟着调涨。5月1号起，量贩店贩售的4款大包装饼干分别贵4到7元。像一些进口的原物料，然后还有人力的成本，还有电价，那以及说我们公司特别注意的食品安全的食品检验，这个成本跟项目都陆续在增加。业者表示，由于饼干价格已经很久没有变动，加上大包装的饼干在售价上原本就比较便宜，因此这次只调涨量贩店的售价。至于自家门市贩售小包装的饼干，并没有调价，维持原价。记者陈小青、谢启文台北报道。